桃园市环保局消毒大队以及陆军第六军团三三化学兵群，近来马不停蹄为桃园进行全市大消毒。总统蔡英文因而在一号上午和桃园市长郑文灿一同到南门公园慰问这群防疫战士们，并致赠加菜金，感谢他们守在最前线保护民众健康。我经常在电视上、社群媒体上看到各位穿着防护衣执勤的画面。那么今天来到这里，就是要帮大家打气加油。我也要代表全体的国人跟大家说一声谢谢，辛苦了。桃园市长郑文灿也十分感谢他们对社区防疫的协助与辛劳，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了全市大消毒，降低社区染疫风险。那第一阶段针对社区足迹较多的热区，因为我们希望最短的时间内完成消毒，所以当时就由六军团，那么第一时间跟桃园市政府决定这个合作分工，扩大这个消毒的速度，所以到今天为止，那么热区大致上可以完成。好，今天消毒的是桃园生活圈的第二轮，以及大溪老街。那我想可以让市民看到这个居民同心，共同防疫。自1月12号以来，两队已完成消毒确诊者足迹周边155个里。而在接受勉励完后，队员们下午也来到桃园大溪进行消毒作业，继续为民众坚守在防疫最前线，彻底消毒对抗疫情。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